肩膀一动，嘎嘣嘎嘣的比炮还响，练胸练肩都难受。我死角终结者一秒解决，教练原地输液，把手使劲握紧，比大拇指，胳膊在身体侧面伸直，向外抬起45度，大拇指朝前，向后小幅度转圈，做15秒，在大拇指向上，向后转圈15秒，在大拇指向后小幅度转圈，做15秒，感受肩膀后侧的酸胀。3个方向为一组，做4组搞定，别光收藏，快练！